粉丝很好奇我新买的内裤洗衣机到底如何使用，我现在示范给你们看。内裤呢，丢到我们内裤洗衣机里面，加水。是不是超方便的？而且它还有好几段呢，它大概可以放2件左右。洗完澡的时候它就已经好了。10分钟就洗好了，但是它跟一般洗衣机不一样的地方是，它需要自己倒出来，然后再把它用水清一清，还是要自己小洗一下，是不是很方便啊？洗衣机跟这个你更喜欢哪一个？当然是有钱花。